鲜少一堆的时候，它就会把它弄到粪斗里面去。只服务说这边会有蚂蚁。但是我们要轻轻的扫哦，哈，啊不要伤害它哦，哈。要按互动针，我的扫把也不会伤害蚂蚁。我们不要杀小动物，我们捉了它，那个小动物它爸爸妈妈也找不到它。